夜阑卧听风吹雨，铁马冰河入梦来。金戈铁马，角声呜咽，都印刻在辽宁省新城市那雄厚方正、巍然屹立的古城墙上。伫立在高耸的城垣上，极目远望，群山峻岭绵延起伏，寒来暑往，潮涨潮落，历史的兴衰曾经给这座滨海城市带来过无数斑驳而明亮的色彩。